这个是香港的冰奶茶，冰凉解暑，茶味浓入。我是一个80后，今年都快40了，然后我是来自中国的香港，我来了洛阳已经2年了，现在在洛阳市开一家冰室，很多人其实都不知道我们店是卖什么，很多人以为我们是滑冰场，溜冰的，卖刨冰的，卖冷饮的，其实我们是有很多主食的。我刚读完书，其实就是做茶餐厅，一干就干了很多年。哇，他在香港旅游，我就坐在那，然后他跑过来问我附近有什么好吃的，因为这样就我们加一下微信。后来我才知道他是洛阳人，就哎呀很特别。后来就慢慢的再聊，然后就发展成异地了。我很早之前其实来过一趟洛阳，跟认识了我老婆以后，再来洛阳发现那个进步是很大很大的。2020年的时候，香港有些情况，就不太想留在那边，就想过来这边看看有没有机会发展一下。刚来的时候也没想过会开一家茶餐厅的，就只是想过来这边生活一下，但是后来就爱上了这里了。如果你去香港的话，你一定要带八达通、手机、身份证、现金。但是我来到内地，我驾照不用带，身份证不用带，现金不用带，我只要一台手机，我什么都能办到。最后全家福，这个是香港的冰火钵，有喝的有奶茶、柠檬茶，然后吃的就有生炸鸡腿啊、滚酱肠粉啊、盖米满饭啊、叉烧饭啊，那些都是我们很特色的一个传统的一个美食。我作为一个香港人，我来到这边开店，我很想把香港的美食带到去一个地方，不是融合的那种，是真的很地道。很多人可能吃完，哇，这么奇怪，这么大。不好意思，真的香港味道是比较清淡一点，但是不是说我们所有东西都很淡。因为我以前学的时候是跟师傅学的，会有一个传承在里面。我们答应师傅，以后如果有机会自己开店，我们要做只会做好，要不倒闭。就我不愿意去融合本地的口味的情况下，我只能是坚持用我知道的品牌的东西去做我知道的菜品的味道。当没有原材料的时候，我只能是把那个东西停了，所以就是真的很辛苦。到10月就2年了，跟香港开店差距很大。我没想到在洛阳开店，我要学的东西有很多，我要学会自媒体，还要学会拍照啊、文案啊、素材啊，太多太多东西要学。我们茶餐厅冰室其实是人情味很重的地方，就好像我们店有免费的充电宝呢、婴儿餐具、婴儿的围兜兜，还有尿不湿，还有女性每个月有几天不舒服要用的用品。其实我们做这么多都是想做到一种就是很亲切的一个感觉，就不是只是客人跟老板的关系，是想做到好像朋友跟朋友一样。这种店其实如果我女儿能接受，我希望她能一直到我不干的时候能接手干下去。在香港开一家茶餐厅最起步都要200万左右，因为香港的房租太高，所以在香港你要开一家茶餐厅想都没想过。别说开茶餐厅，在香港很多东西我都不敢想，住一个100平的地方都不敢想。那到了洛阳之后呢？所有的实验实现嘛，就好像我女儿现在都是洛阳的户口，因为我对内地信心还是很大。